小乖换我了。小乖不会，他刚刚直接撞到，有点撞到后面，然后直接。一台要三千，爱五千我。啊，怎么都没有转弯？哇，我看你吃黏米的，吃一空，遐一空。哦。小乖，你要开好啊！龙正得买两台。啊，无因两个小钱啊。啊，无你一台骑我遐楼顶啊，我遐嘛骑你遮。不要打车子，车子会忘记啊。咦，赶快，赶快放在后面那。二娘喂，二娘喂，要赚大钱币。